接着今天的第一题呢，我想我们先来谈一下是最近非常热门的话题，就是国民党党主席的选举。选举选成这样啊，可以说是心痛仇快啊。很多我听到这个国民党的党内人士、党内一些明星私下在讲哈，他们有点担心，感觉上国民党是不是亡党危机迫在眼前？当然这个话讲得很重。那么另外呢，还有就是国民党可以说是这个老灶热烧啊。这个100年的老党呢，之前啊，在最早之前，我们讲这个国民党内部的一些事情呢，发现流量都很差。但是最近呢，因为这个党主席选举闹出了一些风波，导致最近大家看到哈，各热门排行榜上，凡是跟这个国民党内斗的事情，好像流量特别高啊。那其中当然也窜出一个张亚中的这个现象啊。今天我们也请介大使、介老师跟大家分析一下，张亚中现象是国民党的党内现象，还是台湾的现象呢？很多人觉得这并不是台湾的一个全面的现象，但是我当然必须要强调，这场选举此刻还在进行当中，一直到9月25号才会投票。当天的投票时间呢，早上8点到下午4点钟，4点钟之后呢就会开票，结果很快就会知道。但当然这是国民党党内的一场党员选举哈，并不是台湾的一个普遍的一个选举。但无论如何，选举还是敏感的，所以在这里呢，我跟这个介老师呢是有共识。我们今天这期节目呢会保持中立，我们并不涉入哈，不去帮某位特定候选人拉票，也不去批评某位候选人，不去特殊性的这个详谈每位候选人的一些主张。但是我们倒是要谈一谈国民党呢，很多人对他的期望是全台湾应该扮演一个最大在野党的一个角色，他有没有扮演好这样的一个角色？如果你认为没有，它的最大问题在哪里呢？那么这场选举为什么会选的这个歪七扭八？这中间有很多不可思议的一些事情，感觉上一些细节的一些党务工作、选务工作都做不好。这个100年老党国民党到底怎么回事呢？啊，我们就先来看一下。这2天呢，最大的新闻就是，4位候选人当中呢，这个张亚中啊，最近民调相当不错，但是我们看到他活力很旺，在这个政见发表会的时候呢，他对这个朱立伦进行了一些这个批评，还有一些攻击等等，说朱立伦啊是美国县民。那么另外呢，他又拿出了这个支票，说他当初呢帮这个洪秀柱当党主席的时候呢，这个发不出薪水嘛哈，所以他去海外募款等等，拿出了3张500万美元的这个支票呢，大家惊呆了。但是没想到呢，洪秀柱也很快的出来了否认啊，他说呢，这只是本票，这不是支票，而且他对于张亚中这个动作呢，也没有事前告知，而且呢，也没有讲清楚，让他觉得愤怒哈，他用愤怒来形容。这个过程哈，也让国民党的支持者看傻了眼。在这些情况之下呢，那么国民党的这个选务的这个小组呢，就决定把张亚中移送。好，移送要做些这个惩处，但这个移送呢，这过程当中也是让大家觉得怪怪的，因为9月13号召开了一个临时的选监会，那么照理说呢，有这个4组人在参选啊，有4位候选人，但是呢，其中只有朱立伦的人马到场，所以立刻呢引发了无穷无尽的揣测啊。有人说呢是这个朱立伦设局，也有人说呢这是党主席江启臣精心设局，朱立伦只是不小心掉到坑里，等等等等哈之类的，所以整个事情闹得非常非常的大。那这个移送呢，眼看着这个事情闹大了，这个党内哈，还有包括是社会上的舆论呢，非常的不支持，所以呢，这个要惩处要移送的这个案子呢，在3天之后马上又取消了啊。当初呢在移送的时候让大家看傻了眼，现在这个取消的过程呢也让大家看傻了眼。短短的3天，当然显见呢国民党认为这个举动是不妥的。好，那既然是不妥的，当初为什么要仓促之间没有经过这个周详的一个讨论就移送？这个过程当中呢，我相信，因为它是国民党的党内的一个选举，很多的细节呢，也许一些一般的民众呢看不太清楚，但是大家只觉得国民党好像又在内斗了。好，当初之所以丢掉政权，就是因为内斗啊。那当然呢，在今天这个节目现场，我们2个人的结构我觉得有点有趣，因为这个介老师呢，他本身就是国民党的老党员也曾经代表国民党参选过这个基隆市长。那我呢是非党员哈，所以我们2个应该算是蛮有代表性的，一个党员，一个非党员。我先来听听哈，介老师你怎么看待国民党的这场这个党主席选举闹到现在几乎是一面倒的负面形象居多？对，其实秀芳，我是很少在公开谈我对国民党的看法，你知道，就是我认为我是一个党员嘛，
那我对国民党，我有话我都是关起门来说。对。不过现在因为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事情，我还是尽量用我一个党员，可是很客观身份来讲。那我选过2次啊，所以我对国民党的选举文化有亲身的经历。不过我那个时候是选国民党的那个基隆市长初选的初选，还没有代表国民党。是。可是在国民党初选我就没有出来。那并不是说因为我都没有选上，所以我对国民党有怨言，倒不是哈。那主要就是说，我觉得这一次这个事情我先写结论啊，国民党又受伤一次。对。那么这个伤是，我觉得也没有伤到候选人太重哈，最主要是伤到国民党。国民党过去就是说有非常好的传统，跟他的这个党纲，跟他的政绩。那为什么今天会这样？其实我看过很多政党啊，很多政党他没有这样党纲。其实孙中山先生创建中国国民党的时候啊，他那个三民主义是一个非常非常清楚的一个他的政治主张、政治理想，跟他是有步骤的，怎么样来建设他如果执政以后，当时的这个国家要怎么，那这个很完整。而在台湾的政绩像我们在台湾从小长大我们都知道我们是从怎么走过来的，一步一步走过来的。社会建设、政治建设、经济建设、文化建设，是啊，几乎都是从非常低的基点走出来的。那在这个中间，国民党扮演了非常非常重要、关键性的角色。因为国民党长期在那个台湾的关键时刻是执政党。那为什么今天会沦落到这个地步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我认为第一个问题就是党内的民主不够落实。党内民主没有落实。为什么？党内的话，这个党长久以后你要变成制度化，要能够走的话，就民主。民主有一个好处，就是大家对这个党有理想，想要参与的时候，你会觉得那个参与的管道，那个参与的方式、过程是公平的，是开门的，是有机会的。那你这个党就可以源源不绝。其实国民党现在是薪火不济啊，但我打个岔过去不好，并不是说它的总不好。对，您刚刚讲到一个很重要的，包括公平啊，包括开明等等。请问一下，这跟您当初参加初选失利，这是您的亲身感受吗？对，我觉得就是说这一点，国民党已经有进步了。我本来其实我一直很对，因为政治很关心。我觉得国民党如果在党内民主如果胜过民进党的话，今天没有民进党，绝对是国民党。是。那为什么我说国民党的党内民主还不够？国民党已经有了，现在主要的他要提名的公职人员他都已经有个初选制度，这已经就是民主了。那初选如果没有民主的话，那就是谁是掌权的，谁就决定谁去选什么，谁做什么，对不对？那现在都已经有初选了。可是这个初选的过程中像这一次党主席初选闹出这么大一个风波，让国民党形象跟这个人民对他的尊敬再度重挫其实问题在哪里？也就是他的有关的规定，他的有关的程序跟他实质的规定不是那么清楚。然后在执行的时候呢，你看到了非常非常突出的人治的色彩，而没有法治的色彩。如果走法治的话，这件事不会发生。我只能讲，那这里面就有一个就是人的色彩，人的色彩就不是制度了。所以我是觉得，虽然已经不错了，今天国民党的总裁就是说主席是透过这样的初选来决定，而不是依据谁接我的，谁继承那种过去封建的传统没有了，现在已经是用选的。是，可是这个选的还不彻底，也就是在这个里面的规章制度有很大的问题。那我们看到里面有很多人治的色彩，甚至这个整个也就是说应该扮演一个绝对中立的所谓党的选务机关在里面采取的一个立场。这个立场对其中的一个候选人是大家社会都认为这个做法是不公平的。甚至更荒谬的就是说，这个过程居然怎么样？你知道？这个过程居然其他2位候选人也不能接受。
所以你就会觉得这就是其中最让人想不通的地方嘛哈。因为当天的这个选监会当中呢，我们看到这个只有朱立伦的这个代表到场嘛啊，所以当然这个直觉的想法就是朱立伦脱不了干系嘛。但是朱立伦跳出来喊冤，那另外一个当事人就是江启臣，因为他是现任的国民党党主席嘛哈，所有的规章制度啊等等最新消息都会要知会他哈。结果他也说他不知情，那当然现在这个整个事情传得沸沸扬扬，这个变成一个罗生门。对，包括当事人这个张亚中今天就出来讲，他认为整个事情确实有必要说清楚。对，当然了如果说从另外一个怎么讲苦中作乐的一个角度来说吧，很多人说因为之前国民党党主席的这个选举已经酝酿了很久，但一直很冷啊，社会中完全没有讨论度，大家根本不关心很多节目在探讨的时候流量也都很低，但是没想到最近因为这个负面的事情现在整个这个炒得很热当然这是苦中作乐的一个讲法。那么毕竟呢，最后的结果，最后它的影响是坏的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对国民党来讲又是一个重重的一个打击。本来很多人对国民党已经非常非常的失望，那么但是呢，闹出这个事情之后，特别是大家觉得这还算是一个蛮低阶的一个事情就算是要斗争政敌好了手腕也未免太粗糙了也是未免太粗暴、太简陋了，感觉上。国民党这个百年大党，如果说国民党是从这个宫斗剧里面走出来的话，那应该有一些更高明的一些做法才对。所以你看到短短3天9月这个13号当天呢做了一个决定，那16号呢16号立刻撤回，这个过程就看得出国民党自己也觉得心虚那里面呢，朱立伦、江启臣呢这2位感觉上都受了伤，对，2个人也都用很高的音调、很高的分贝大声为自己喊冤跟撇清对。但当然信者恒信，不信者恒不信那另一头倒是这个张亚中，因为他的一些这个主张等等，那么获得了一些国民党看起来他的这个民调是有所支持。那很多人认为说，以张亚中的这个言论来说，可能过去的韩粉啦、驻粉啦会归队但是在韩国瑜的部分呢，我们看到这个韩国瑜呢，他就这阵子敏感时间跑到美国。跑到加拿大去了，表面上说带孩子去就学啊，去美国看朋友啊等等，但是大家都知道嘛他是可能是要不要再卷入这个漩涡，因为在台湾你就有支持谁不支持谁的问题，还有呢，你9月25号当天总要去投票吧，你在投票的时候，这个记者包围你你要怎么讲，感觉上也都有点困难，所以韩国瑜呢干脆不在台湾。那洪秀柱也是洪秀柱呢的驻粉呢。会支持洪秀柱驻粉，当然不会支持朱立伦了。但会支持张亚中嘛？这洪秀柱因为这3张500万美金的这个支票本票样章的部分，洪秀柱出来讲了很重的话所以看得出来呢，洪秀柱可能也不太支持。所以这个过程当中呢，很多人就看不太懂了到底是在演哪出。我觉得有一个比较简单的，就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国民党的党员结构，因为它的这个党员结构呢，明显的跟台湾社会的人口结构是不一样的，不但不一样，而且是落差很大。3个字可以讲到这个国民党的党员结构，就是老蓝男啦年纪都非常非常的大。那么同时呢，感觉上是慢慢的深蓝化我们看到他的这个有效党员大概是有37万左右，那么40岁以下的党员大概只有占了3%呢。这也就是说看得出这真的是一个很老很老的党，40岁以下只占3%。但是你知道吗？台湾的40岁以下的民众是占了人口的44%。国民党只占3%，整个台湾占44%，你就知道这个落差有多大。也就是说呢，国民党的党员结构没有办法代表台湾的人口结构。那么国民党的60岁以上的党员，60岁以上的就占了70%。而且呢，大部分都不缴党费都不缴党费。那么这个老人党的危机呢，事实上从很早时候2014年就开始，当时呢，他的政治版图急速的微缩嘛，输了几场重要的一个选举。那么我们在了解这个国民党的党员结构跟台湾的人口结构比之后，就会陷入一个两难，支持跟爱护国民党的这个人就会这样想了。你能够获得，你如果在这场国民党的党主席选举胜出你的言论赢得了这些党员的支持，让他们去投了票之后，在台湾的选举当中，恐怕未必会获胜，因为他的选民结构、人口结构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就要来解读一下这个张亚中现象。当然，在这里我们再强调，我们这个节目
是中立的，我们并没有特殊的偏好或是特别的憎恶等等。但是这个张亚中的现象呢，确实值得一提，因为国民党可以说这个老灶冷了很久很久，因为张亚中呢开始慢慢又热了起来。那么张亚中现象是不是意味着国民党呢慢慢的往深蓝化去靠拢？它的很多现象在国民党内的群组疯传呐。那么有分析家下了一个决定说，张亚中现象其实并不是一个台湾的现象，它充其量就是一个国民党内的一个现象，而且是选举期间的一个现象。那么关键点在于呢，听得很爽，是不是未来在台湾的选举当中能够赢得很爽，这是一个重点。因为国民党任何一个政党最终的目标还是执政嘛啊，他能不能够重返执政呢？哈，你怎么看待以现在在这场选举当中重创的国民党？我觉得介老师刚刚讲的非常非常的好，这次恐怕不是某个个人的重创，最大的重创就是国民党自己的本身啊。那接下来他该怎么办呢？其实国民党这个党员结构哈，可能我跟你观点，其实你要去看民进党党员结构啊，也不会比国民党好到哪里。哎，这倒是。你党员结构，它基本上它要缴钱的，它还有一些，当然有一些唯一现在就是选主席有这个权利了，其他也没有什么权利，其他就是缴党费。那其实说将来这个主席选出来以后，他是不是能够选举胜利哈？其实这是分开的。对。因为国民党除了这个将来这个总统候选人的决定哈，到所有重要的这个公职人员决定哈，现在他都不是用党员投票决定，他都是用所谓的全民调来决定的。那我也参加过2次这个国民党的选举，一次市长，国民党提名啊，一次市长，一次这个大安区的立委啊。那我基本上我自己的经验，我觉得全民调是公平的。也就是说，它可以反映出这样的一个候选人哈，在他的起码在他的选区里面哈，哪一个候选人是会比较得到支持的？因为这个在做民调公司在做民调的时候，他没有区隔党员跟非党员，他是用这常态分布啊，这里有多少的年龄层的男女分布，然后每个区的不同的分布，他没有做党员的这个区隔以后，其实实质上就是对这个候选人在他这个区域里面的受欢迎程度哈，做一个最后的决定。不管怎么样，老师您得出来的的意人是思是说最受欢迎的。对，在台湾的选举当中，最重要的还是候选人本身啦，就产品要够好嘛，对不对？那作为一个党主席，最重要的他必须要公正，必须要无私，必须要民主，对不对？所以您的意思是说，您认为这场选举其实对于未来国民党，像是明年的2024等等这个选举的输赢，您觉得它的影响并没有那么决定性？我觉得可以分开来看。我觉得分开的。将来在真正国民党要推总统候选人的时候，那国民党还要选一次他的就是说候选人的一个全民调。那个时候当然是国民党里面受到全台湾民众最受欢迎的那个人会被推出来，不一定是张亚中。所以张亚中他只是现在做个主席，所以国民党也就是说现在整个选举架构里面只有这个主席是把这个权力完全交于党员去投票的。那这些，所以国民党的党的组织架构会不会跟民众脱节？这个是值得去质疑的。因为国民党的组织架构，它不是透过全民调，它里面不管它的这个中央委员啊、中常委啊，包括它的这个主席，都是由党员来选举的。所以这个党员，我们说它的不能够反映整个社会的架构哈。只反映出国民党的这个党员的哈，那当然是会有这个问题。可是问题就是说，到了真正的，这个只是国民党内部的家务事。到了真正的每一个中华民国公职人员选举的时候，国民党采取的是所谓的这个全民调。这个全民调也就是考验这一个每个出来想要角逐提名的人他在这个选区里面。他是不是最受欢迎的？对，季老师讲到这个全民调啊，当然这个最近台湾的疫情蔓延，疫苗政策又错误所以使得这个民进党的这个支持者，从蔡英文、陈时中、苏贞昌等等，民调都跌得很厉害。民进党的民调也跌得很厉害。但是感觉上呢，照理来讲，国民党身为最大的在野党，应该可以从中所谓的捡到枪，或是拿到一些好处，或是拿到一些民意等等，看起来也完全没有嘛所以很多人对于像是过去很多老党员也好啊，或是一些
讨厌民进党的人，感觉上呢非常的失望啊。再加上这个国民党呢，在这次这个党主席选举，我们看到这个前期的一些作业哈，闹出了这么多的一些纷扰，所以呢，重创了国民党。接下来这个选举哦，介老师讲的，他认为啊，跟这个台湾地区的其他的这个选举，其实可以拆分来看，倒不见得这次就是一锤定音那么的激动哦。对。那么我想，接下来9月25号这场选举，因为它的结果很快就会出炉了，到时候呢，也请大家这阵子呢继续锁定这个中天新闻，我们会有公正跟详实的一个分析报道。